好，另外呢，香港是许多人首选的跨年地点，不过有鉴于之前发生了占中运动，香港警方特别开记者会警告不要聚众闹事，而且说呢，必要的时候他们会果断执法。而香港行之有年的铜锣湾时代广场的倒数活动在今年宣布取消。每年十二月三十一号，上万人会在香港铜锣湾的时代广场迎新倒数。这个举办二十年的活动，今年却取消了。战中真普选虽然已经清场，但是民众仍不时走上街头。耶诞夜时，上千人齐聚旺角，看似耶诞传福音，但是在诉求真普选。而跨年更是一个街头人潮聚集的大日子，除了时代广场，海港城也决定停办倒数演唱会活动，改以小型派对代替。香港警方更是严阵以对，早早就召开记者会，警告民众千万不要借机闹事。所以我要呼吁大家咧，系要守法啦，同埋咧听从喺现场警务人员嘅指示嘅。警方系会喺任何系会阻碍交通畅顺嘅行为上高咧，系会果断执法嘅。港警会如此高度戒备，除了耶诞节的经验外，在香港立法会大楼对面的天美道，原本留守的抗议帐篷在清场后只剩十几个，但近日又悄悄增多到一百多个。跨年夜恐怕会是一个不太平和的夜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